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字不如表，表不如图，图不如视频。从今往后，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讲师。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我的目标是够全、够新、够精。听高老师细说 PHP。大家好，我是熊联的讲师高过峰。大家好，我是妹子。妹子，前面呢，咱们学习了面向对象的思想，对吧？但是提示大家，面向对象的思想不是那么容易掌握的。其实呢，它也没什么东西，对不对？那最主要是大家不是理解那么透彻，因为呢，毕竟还没接触过程序是面向对象的。那从这节开始呢，咱们就开始学习面向对象的语法，然后呢，贯穿一些面向对象的思想。那后边的所有实例呢，咱们尽量都是用面向对象的思想去写，好吧？那这节课来，咱看一个主题是什么呢？是类和对象之间的关系。那咱说了，面向对象，怎么又出了一个类的概念呢？对不对？那什么是类？它和对象又是什么关系？对吧？咱说了，实际咱们在写程序的时候，咱们用的都是对象，对不对？对，根本涉及不到类啊。那对象是怎么来的？对象具有什么功能？怎么来的？它不是凭空出来的，听懂吗？所以呢，是咱们编写的是类，然后通过类创建出一个对象来，或者几个对象来。咱们用的是对象，但是呢，对象里边包含什么东西，有什么功能，有什么属性，是类来决定的，听懂吗？所以呢，咱们就需要先声明类，然后才能创建对象，所以它俩是有一定关系的。比如说，妹子，那你现在没有男朋友对吧？对，大家都知道。那现在，如果你想说一下，说你想找对象的那个标准，对你将来男朋友的一个标准，你可以说一下。性别男。对，我知道性别男啊，身高1.75米以上啊，身高1.75米，然后呢，眼睛稍微大点啊，眼睛大点啊，然后呢，有钱啊算啊，然后你对象需要会做饭啊，会做饭啊，还有呢，做家务啊，还会做家务啊，你找保姆呢，其他不用了啊，刚才说了，妹子找男朋友标准，看看大家谁符合啊。性别是男，对吧？身高1.75米以上，然后呢，还有点什么？大眼睛，对吧？然后会做饭，会做家务，说的不是我吗？刚才妹子瞅着我说的，说的标准是我这种类型的啊。那刚才妹子说的是一个什么？是一个概念性的东西，对不对？不是具体的哪个是他对象，比如说高老师是他对象，不是，对不对？我得先澄清一下啊。那他刚才说的概念和他真实的对象是什么关系呢？刚才说的是一个对象的类型，也是类别，对吧？那如果高老师是他对象的话，那刚才这些都符合，那我这个人在这就是实实在在的对象，而刚才妹子说的就是对象的类别，听懂吗？刚才妹子只有说出这个类别来，才能找到像我这么符合条件的对象，对吧？好像不符合吧？1.75米以上。我1.75米，我有1.75米啊，而且我性别男，啊，然后眼睛大家也看到了，眼睛多大呀，对不对？不过我闺女眼睛也大，开玩笑啊。那咱们再举个例子来说，类和对象之间关系就相当于，比如说，盖房子的图纸。和具体的盖出来的房子，那盖房的图纸就是什么？就是一个类。通过这个图纸可以盖出很多个房子来，而盖出的房子是那个对象。那平时咱住的和用的是那个房子，而不是那个图纸，对吧？但是没有这个图纸，咱们又盖不了这个房子。所以类和对象的关系就相当于图纸和盖房子的图纸和那个房子的关系。当然了，有的时候想着，汽车制造汽车的图纸和汽车啊一个意思，对吧？所以类呢就是对象的描述，对象呢是靠类这个描述来生成的。那类为什么要有类？咱说了，对象咱们说和面向过程比是按什么分？
是不是按功能去分的？把相同功能总结在一起，形成同一类啊，对吧？比如说你家里的东西，你是不是得分分类装啊？比如说你的衣服是一类，对吧？你的化妆品是一类，对，你的鞋子是一类，对吧？然后你的厨具是一类，是不是这样的？那具体的某件衣服才是对象，是不是这样的？所以类呢有很多个概念，比如说刚才说了类型，对吧？类别，对不对？你得把东西分类，这都是类的概念呢，对吧？比如说拿这个房间来说，这个房间呢，咱们就可以分成很多个类，对吧？比如说桌子类、电脑类、人类，对吧？然后呢，屏幕类、灯类，对吧？是不是都是类呀？那我说类的话，说的是具体的某一个吗？而我说具体这个桌子或者这台电脑，这是指的是这个对象咱们看到的，对吧？而类呢是描述，比如说咱说你桌子什么样的，那是不是有宽高之类的，对吧？那有宽有高，这属于什么属性吧？对不对？那人呢？刚才面对说眼睛大大的，性别男，身高1米75以上，对吧？那这些呢都属于一个对象的属性，对不对？但是这些属性都得在类里边来描述才能生成，知道吧？所以妹子大概了解类和对象之间的关系了吧？类就是一个分类、一个描述、一个清单而已。而这个清单里边有什么，用这个清单创建出对象才有什么。对象不是凭空出来的，对象该有的功能都得通过先类来完成。所以咱们在创建程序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是先写类，然后创建对象，再用对象，一点不矛盾，听着吗？为什么什么类？就是为了见到一个类型，才能按照这个类型去创建对象。像妹子说的，男朋友需要什么样的，对不对？然后才能找到符合条件的一个对象，就这意思，对吧？然后咱们用的是对象，听懂吗？比如说，他可以，他对象他要求是会做饭、会做家务，对不对？他就可以要求他对象去做饭、去做家务，对吧？相信大部分男士都会做饭和做家务吧？那基本上都符合妹子的标准了，大概知道类和对象之间的关系了吧？那我们再看一下对象的两个主要的特性。啊，面向对象是面向对象的特性，这是对象内部的特性，而对象内部的特性得靠谁来描述？对，靠类来描述，对吧？对象的特性得靠类来描述，所以呢，咱们类里边该写什么，写出来的东西是不是就对象里该有的东西？是不是这样的？对吧？那比如说，假如说你向别人，比如说我向你介绍妹子，我一般都从两方面介绍，比如说妹子，多高？比如说1米66，我说少了高了，啊，说高了啊，那你自己猜妹子多高？一会儿可以让妹子站起来，你看一下，对不对？妹子性别女，对吧？妹子今年18岁，她自己号称18岁，对吧？然后呢，那这只说妹子，我多说一个，这个属于说这里边下边说的是哪个？是不是对象的状态啊？对不对？咱们也管它叫属性啊，对吧？我多说一个妹子的属性，你对妹子就多了解一些她的外观，对吧？比如说妹子双眼皮儿，对吧？妹子有牙齿，对吧？妹子皮肤是白加黄的，对吧？那我现在说这几个，大家有可能了解，对不对？那就比如说我再说，妹子穿黑色花纹上衣，黑色裤子，对不对？小高跟鞋，对吧？妹子有31根头发，你看我再继续说，是不是你对她又多了解一些？所以咱平时在用类去描述对象的时候，只要你多说一个，那用这个对象的人他就会多了解一些，对吧？那刚才我说那些都属于属性范围内的，那你只能了解妹子看到的这些东西，对吧？那比如说我在说行为上的，妹子能吃，对吧？妹子能拉小提琴，对吧？妹子会画画，对吧？对，妹子会唱歌，会跳舞，那这些都是妹子的行为，对吧？所以你向别人介绍一个人的时候，你是不是分属性和行为啊？也就是这里说的状态和行为，对吧？那描述任何一个对象，你都可以通过属性和行为来描述。那咱用对象就用它的里边属性和行为。
听着吧？比如说妹子，你可以随便举一个，比如说咱们前面说过的，电脑大了，属用行为太多了，对吧？比如说手机吧，对吧？电话，电话，比如说从这两方面属性上，让别人了解它的外观、颜色。颜色、品牌、品牌，屏幕大小、电量，对吧？那你多说一个，别人是不是多了解一下这个电话，对吧？那电话的行为呢？可以打电话，打电话、发短信、听音乐、拍照，对不对？这都是行为，对吧？那比如说将大象装到冰箱里，则说冰箱，对吧？冰箱海尔牌的，对不对？有两个门，对吧？高度1.66米，和妹子一般高，对吧？然后呢？里边灯的亮度多少瓦，用电多少，颜色对不对？这都它的属性啊。那冰箱有什么功能呢？比如说制冷，没有制热，对不对？保鲜，对吧？然后呢，存放东西，打开门、关门，是不是这些是它的行为，对吧？所以任何对象都有属于的行为来描述，听懂吗？所以呢，咱们将来在写一个类的时候，咱们只需要写什么？对，里边就写属性和行为。那类里边写好了什么属性和什么行为，那将来形成的对象就具有类里边写的属性和行为。类里边多写几个行为，那形成的对象就多几个功能；类里边多写几个状态，那么形成对象就多几个属性，就这样，对吧？当然了，并不是说什么样的属性、什么行为都往这里放，对不对？你放10万个、10万个，对吧？那有可能用不到。也就根据你项目的需要，你用到什么属性，用到什么行为，咱们就写什么属性，写什么行为，是这样的吧？好，这就是我们这节课介绍了两个东西，记住了什么？类和对象之间的关系。类是一个描述，对象才是实体真正用的东西。但是对象不是凭空出来的，通过类才能生成，对吧？然后对象里边的行为和属性。是在类里边写好的，形成对象就是有类里边的属性和行为。好，谢谢大家，咱们这节课就先介绍到这里。好，再见。